哇塞，怎么这两个那么大、啊？打我前面那只，这么准，难不成我在靠赛？我很讨厌靠赛的、啊，我跟你们讲，我很讨厌的、啊。还好啦，真的跟你讲还好。哎呦，一直给他加攻击力不错哎、欸，他第一只四攻，什么人都可以撞。哦，还好还好啦，前面这种小赛都还好，我又不可能会打输他，我就只是赢多赢少嘛，多赢一只也才多扣他一滴血，那也就差那么一两滴，扣二变扣四，对不对？真的还好。你还真行啊！多来点手下是个好主意。待会我们升级碰一个五好不好？直接碰个五起飞，打到一个他关节、哦。哇塞，不是吧？有那么准吗？有那么浮夸吗？再抓一个资本可以碰两次，可是我抓不到啊。表现不错呀，继续保持下去。他。糯米来了，王的野兽有点强哎。野兽也能吃鸡，野兽就不能吃鸡吗？这个版本是百家齐放的版本，没有任何一个种族是不能吃鸡的，同意吗？这是一个百家齐放的版本，就是每个种族我在这个版本全部都吃过鸡了，元素吃了，海盗吃了，机械吃了，龙吃了，野兽吃了，鱼人更不用说嘛，恶魔昨天才吃，恶魔昨天红飘搭配，干活不累，这里是。直接升级很穷哎、欸，买野兽啊！直接升级没什么钱哎、欸，好穷哦、喔！把这个麦田扔掉吧，他那个死亡之身。妈复活是不是蛮稳定的？只要妈不死，对面是哎。为什么他跟我长一模一样？哎，不对啊！我妈差点被打死了，好夸张哦！哇，有人在跟我抢牌了啦，好气哦！可是我跟你们讲，那个巫妖王的野兽比马一夫的野兽更强，你们大概可以理解吗？为什么巫妖王的野兽比较强？我认同你选择这个的用意。这边的话，你要全出吗？麦四四全出，保证一个团战获胜，还是出一只继续客家？全上是不是？要就来最狠的。那出，假设出一只，你会出哪一只？鸟就等于感染的狼，那为什么不直接出感染的狼？其实有点挤啊，你再多出一只，我觉得没有提高多少战力，因为说实在还蛮挤的。你办到了，现在你遥遥。说实在，这一把这个回合有点挤。随便打一下就满场了。
所以你多出一个鸟呢，也是被卡死吗？我妈复活可不是白开的啊！妈永远不死，这就是我的妈。妈，妈死了！表现不错。谁弄我的妈？继续保持下去。我想直接升级耶，升级卖两只刚刚好啊，直接上去找牌了。这是换来的金币。升六星，膨不膨胀？其他人都在五星、五星、四星，一堆四星狗分仔。王已经在六星等你们了，王。哇，他有合六星卡，完蛋了。我是不是有点太膨胀了？刚刚我是7块钱升级吗？还是8块钱？ 8 块钱有点贵。我是9块钱升级哦。哇塞，那我真的是土豪哎。能打赢他吗？应该可以。第一个先动。哇塞，你在打我妈试看看啊，来啊。我真的是吐了。我真的是吐了，最好哦！那我不可能会输吧？我先取好标题，再打我妈看看一。聚合体怎么样？我拿下来嘛，反正有机械等等，就是光盾机械的野兽了，而且还可以让别人拿不到。那这些牌都很强吗？我肯定是卖两只啊，卖两只就是这两只要卖掉吧。这边要卖也是卖两只嘛，有没有道理？身体小小，拳头大大。啊，你蛇不可能不拿吗？红须演化。可是这回合没钱就做不了了，演化也没用啊，才多一次演化，直接出就好了。哇，光盾这个留下来了，蛇先放手里吧。来雇佣一名手下。复活这个在后面吧。打吗？不是吧？我就随便说说，那你就打吗？你就打吗？你很会耶，卡死了啦，笨蛋，掉一堆宝宝干嘛？给他走，带他走，我不容侵犯的妈，谁要是碰我妈，谁就糟糕。野兽的同行来了，哇，超强，减25，我会不会一拳被杀了、啊？有同行啊！我有需要金色狂风吗？妈，两只，这边好挤哦，要怎么出啊？狮子是肯定可以走吗？那你是出金色狂风加蛇吗？然后妈不三合一，有一个打法是这样子啊，你把它打掉了，然后加完就卖，当做一次性，加完就卖掉。你在笑谁啊？这样行不行？一次性，小眼都盯上你了，小心一点。我还真的要抓他哎、他有男爵，他金鸟男爵。哇，好挤，被卡死了。他这个鸟一下都触发不了，直接卡死你。蛇打吗？
哇塞，没打到！哇塞，打到我妈了！哇塞，打不赢他，他好强哦！喂，欸，你不能掉这个，你犯规耶！幸好我中了掉，他犯规了。哇，他好强哦，是不是他比我强啊？打得很辛苦吗？提起精神，重新振作。赶快找白狼哦，先刷先赢。他五星科技，他不能找六星，偷他的。我见识过真正的。我现在缺白狼，我现在缺白狼。有白狼蛇就废掉了吗？我个人认为，要玩就玩大，不然干脆回家。怕这只被秒杀，哎，给他开个复活。因为他如果被秒杀，鸟就全部废掉了。所以白狼绝对不能被秒杀。你看啊，白狼被秒杀，GG。这个给盾给他复活是不是很细？你们说是没？是不是很细？你没给他复活，天诛地灭！减二四，兽王出征。现在缺一个草凤，我们去找一个草凤就好了。马一夫打输他，欸，哇，这个人更扯。这个人打赢马一夫，不知道在干嘛。蛇三合一。聚合体还有一只。我认同你选择这个的用意。蛇不要了。聚合体再拿一只吧。聚合体再拿一只吧。身体小小，拳头大大。妈卖掉嘛，因为这个可以再贴一次关东煮嘛，所以妈卖掉嘛。还是你们觉得先挂机啊？因为我这边如果卖妈出蜘蛛的话，等等下一回合我不知道要卖谁。你们觉得他很强哦？他很强，我知道啊。会死的话，我觉得都一样，也不差这一只，欸，所以还是给白狼复活，啊。我觉得不差这一下，欸，因为蜘蛛跟妈也没差多少啊。蜘蛛跟妈都是物理剧毒啊，所以根本没差别啊。哎，欸，稳了，各位，是不是稳了？白狼复活，还想打白狼啊？兽王出征，寸草不生。我打眼睛干嘛？你这个雷包。兽王出征了啊！哇塞，打一个两攻的，你是会不会玩游戏啊？哇塞，还给他补盾，你们都不会玩游戏是吧？是。一拳带他走，真的在搞个头草凤，我野兽也吃鸡给你看。万无守门员，这一次守不住我了吧？野兽内战和六次牌，我和三次，把妈卖掉找一个草凤。我觉得我最重要的牌是关东煮跟草凤，三合一不行啊，这个演化。我已经有光盾了，我还到底还要演化啥？但是为了快乐，什么时候给你们拒绝了？我拼了啦！植物有没有？没有，很好，为了快乐值得。哪一次快乐我不给了？哪一次？不用什么甩来甩去了，我蜘蛛还要甩啊？金男爵有何用？真男人都打正面，没有这边抓来抓去的，正面击穿就行了。正面击穿，中间。
什么都不防，好不好？就是合起来打正面。我已经五次五度五关这个万五了，每次我只要靠近万五啊，就会断线，就这样子断线的五把，啊断一把扣一百二，然后我总共断了五次，离谱。就是我每天都会在万五的时候要断线，然后已经打了四五天了吧，反正每到这个地方我就会断线。今天鲍勃再来啊！再打我吗？看看，再断线啊！玩得不错，万五了，万五了 ，OK， 终于顺利了，好不好？我太难了，我太难了。你还真行啊！剧毒光盾，我还没输呢。现在开始逆转，吹响反攻的号角。不不。不不不不，剧毒鱼，赶快来！呜，发现。可以的话，最好是雇佣一个手下。蛇没用，这个剧毒鱼很关键哦。谢了。是我。毒。我也会选他。毒。毒包。刚刚那个人有排技吗？打他，打他，拿盾，再拿盾。那家伙有可观的攻击力。哎，你不让我贴啊？造反了是吧？是。打第一个。打不完了。吐了。你就打第一个，你太会了吧！我不玩。